卢伟斌说，小米中央空调对标大金，价格方面，我觉得利用产业链优势碾压大金可以，但是技术上超越大金，我觉得不太可能。用市场去换技术资源，那倒是一条出路。小米唯一的优势，也就是智能互联，这也是所有空调厂家都忌惮的东西。在极致性能上，日系空调的确无法超越，但是在功能服务上、联动性上，那就差劲人意了。我估计也就是这个底气，小米才有这个勇气硬刚大金。卢伟斌说，能把小米空调做到国内第3，我觉得雷总应该打他屁股。5年内国内第1是没有问题的。虽然不少传统企业和传统从业者都在负隅顽抗，但这有什么用呢？